安你好，欢迎准时收看《大户筹码论》。台股今天收盘是小涨一点，收在11549点，成交量是2499亿元。今天的盘是怎么做分析？现场为您邀请到两位专家，首先是华信投顾的张大文分析师，欢迎您。明老好，我们同学，全国东森同学，大家好。第二位是陈义群分析师，欢迎您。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还是怎么做观察，我们先来请教张大文老师。好，今天请全国同学在一起见证哈，见证哈，锁定主流会怎样涨不停创新高啊，会让你享受大波段的获利。我们先看一下台股今天大盘哦，来，大盘今天的走势来亲眼见证，最后怎么样小涨一点，混了一天没什么动，没什么动。好，我们一路从200多块、300多块、400多块一路请你重压的玉金光，来，我们导播，我们看一下玉金光，今天早盘675啊，真的很夸张哎！来，导播 ，K 线从200多块啊，啊，亲眼看三月份，从200多啊，甚至四月份啊，导播稍微放大一点，放到五月好了，啊，五月好，听看，甚至五月份还在400多块。啊，五月份很多同学，东森同学来找我，都很简单，很多人买股票就是一样，报了10几档、20档，有没有钱？有，不是没有钱，啊，这个20多档卖一卖，哎，都有400多万，但是问题都看不到钱啊，因为套得乱七八糟的，啊，每种都买一张两张，所以很多同学，东森同学找我很简单，当时五月份，玉金光导播看一下。还在400多块啊 ，K 线图，玉金光 K 线图，啊，玉金光的 K 线图导播，啊，对吧？五月份400多块，我都很简单，股票10几档、20档，整理一下，全部卖掉，重压玉金光，啊，很多大哥大姐来找我都是一样，啊，不要那么烦恼嘛，每天哎呀，张老师，我的红海涨不涨啊？哎呀，张老师，我的这个涨不涨？你搞那么多干什么？集中火力。重压主流，所以五月份很多投资人来找我，股票算一算有400多万、400-500万，我说不要啰嗦，啊，有400-500万就买10张玉金光，有的只有200多万没关系，买5张。你看玉金光今天多少了？导播 K 线图，675嘞，哎，都快要700嘞，同学，哦，你看赚多少钱？你买10张到今天是不是200万？五月份到今天哦，10张就200万哦。很多人只有200多万，没关系，买5张，5张到今天也100万啊，是不是？那当然，今天早盘来导播，那个今天玉金光走势图，早盘一早哇，冲675，对不对？已经都快来700了。那当然，早上我建议我们同学啊，真的赚太多了，调节一下，对不对？660块以上都调节一下，没关系啊。尾盘果然打下来，但是注意哦，啊，你不要以为玉金光涨完了，来导播 K 线看一下。啊，对不对？下礼拜拉回回撤600支撑这个地方还是要特别注意，哦，还要注意它拉回的一个买点，好不好？那你不要以为五月份啊，你买股票就赚钱哦，哦，因为最近绝大部分投资人来找我，几乎每个手上几乎都有什么，都有国巨，都有华新科，那我就让你看一看五月份当时我的玉金光啊，导播先看玉金光。当时我的玉金光在400多块，看看你国巨多少，一样400多块啊。所以五月份当时玉金光也是400多块，国巨也是400多块，到今天国巨还在404，但是五月份你把听我的话，把国巨换到玉金光，哎，今天400多块都快要看到700块了，10张都差了200多万了。所以这就是张老师跟大家讲的啊，你们绝对不懂主流，那我已经在金融市场40年的啊专业，所以我会很清楚的告诉你，资金要做有效的配置嘛，对不对？你五月份以来你报的国巨，报到今天，我讲很不客气的，我不是说国巨不好哦，我没有说国巨不好，对不对？它一样啊，今年 EPS 也是30块的股票啊，基本面很好。问题是筹码面，对不对？大户没有在积极的买它嘛，所以你同样400多块，你有400多万，
你五月份你去买国巨400多万，到今天还在400万。如果你跑去买华新科更惨，来导播看一下华新科，很多人有华新科，五月份220，今天180，还赔钱呢。那你五月份你听我的话，你去买玉金光，啊，一样400多块，今天都快700了。这就是张老师一再苦口婆心啊，只有主流才会让你赚钱啊，对吧？你五月份跟着我们重压，对不对？所以今年以来我一再强调嘛，你乱买股票，你的结果一定满手套牢嘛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所以今年从3月份我跟大家报告，今年的主流你要赚钱，你就是跟着我们重压联发科、玉金光，对吧？玉金光已经从200多，今天都快要看到700了。那联发科也是一样，来看一下联发科，啊，来导播联发科看一下，缩小一点，三月份一样，三月份当时破300，一路叫你重压，4月份还在300多块啊，4月份还在300多块，甚至5月份，对不对？5月份还在400，还在400左右啊。你看看今天多少了，啊，560哎，来看一下今天联发科的走势图。啊，亲眼看一下，是不是、啊、今天再大涨560啊，啊，再创波段新高啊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买主流享受大波段的获利啊？你连五月份当时400块附近，你买10张，到今天是不是160万？是不是160万？哦，那你不要说张老师，张老师你的都是高价股啊，啊，我都买不起。哎，我不是只有高价股哎，对不对？我从前两个礼拜跟你讲什么瓶盖商机，我跟你讲什么锦硕，来导播看一下锦硕今天走势图，今天的走势图啊，今天走势图你们看到今天照样大涨啊，66.3呢，啊，今天大盘对吧涨了快5%呢，有没有看到？来锦硕 K 线看一下，锦硕今天 K 线导播稍微放大一点啊，投资人你告诉我你看不看得懂今天的锦硕，这个叫什么创波段新高啊！所以这都是我们全国同学，真的，我们手上就这么重压，就这么2-3档股票啊，资金集中，对不对？做有效的配置，你不要到今天满手啊国巨，满手华新科，不是不好，你买的是好公司，但是很抱歉啊，因为你们不懂筹码面嘛，是吧？所以这就是张老师一再跟大家报，操作股票你一定要懂筹码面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好。那玉金光从200多、400多，甚至五月初还在400-500，所有来找我的同学都不啰嗦，对不对？股票算一算啊，不管你手上10几档、20档，只要有400-500万的，你去给我买10张玉金光，对不对？前两天630，我是不是跟你怎么讲呢？我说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看到出货的一个结构嘛，大户还没出货嘛，今天是不是再喷675，再喷675啊？是不是？你看看10张300多万来啊！你甚至在5月份来找我，对不对？10张400-500万，今天是不是10张赚200万？买5张啊，200多万，是不是赚100万？所以投资朋友好好想一想啊，你的操作，你如果从5月份你有400多万，到今天赚不到200万；如果你有200多万，到今天赚不到100万，你赶快来找我。因为你的操作的逻辑有很大的问题嘛，因为很简单，你们不懂得重压主流嘛，对不对？讲很不客气，一般人来找我手上绝对都有鸿海，都有国巨，都有华新科，那你会赚钱吗？是不是？来，我们导播，我们看一下鸿海啊，我是好久没看了，鸿海2317，对不对？你看一下，导播缩小一点，从五月份，对不对？好，放到五月份啊，也在80块附近嘛，对不对？今天还在78嘛。啊，你都赚不到什么大钱的，好不好？所以这是张老师苦口婆心的 啊，你只有跟着我们重压主流，是不是？一个月10张赚200万，你说你只有200多万，我就叫你买五张，今天是不是100多万？对不对？那当然，今天因为冲到接近快700了，今天量也稍微啊多了一点，所以早上对不对？这个啊660、665以上啊，逢高调节一下，调节一下。啊，等下礼拜拉回来，这个我们可以找机会再买回来，对不对？啊，本身也做个价差嘛，对吧？你看早盘高点到低点，是不是一跌也跌了40-50块啊？
所以手上有基本单，逢高可以调节，拉回来我们可以再找买点。哦，那空手的人，这里我必须要告诉你，裕群光到目前为止，我坦白讲，对不对？今天稍微带量上影线，有高档稍微调节，谁调节？就我们的同学在调节嘛，赚太多了嘛，对吧？调节一下，下礼拜有机会拉回，我们会再做切入，好不好？那联发科也是一样，一路啊，从270甚至300多，甚至五月初还在300多，你看看，对不对？到前两天516，我是不是告诉你，大户还是没出货嘛？啊，今天呢，560了，同志们，真的你自己看一看，对不对？你五月份来找我，对不对？300多块买10张，今天是不是160万呢？你买5张是不是80万呢？啊，所以赚钱不是赚不到，你的方法逻辑有问题，你当然赚不到啊，对不对？因为你们这个买了联发，对吧？国巨买了也舍不得卖，哦，华新科买了也舍不得卖，鸿海买了也舍不得卖，啊，买的都是好公司，通通舍不得卖，从头抱到尾，最后满手套牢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资金不懂得有效的配置嘛，对不对？要做有效的配置，锁定主流，好不好？啊，那这一路以来，台股涨了3000多点，对不对？投资人，你有没有赚钱？我是不是一再警告你，你乱买股票满手套牢？哎，你看看五月份当时多少这些专家叫你买啊，生技股。你告诉我，宝林富当时我特别节目中警告你爆量出货，你告诉我你搞到今天赚钱吗？惨赔呢，啊，宏康惨赔啊，盛虹惨赔啊，投资朋友，这都不是开玩笑的。亚德克你看跌100多块，和瑞亚跌，是不是？甚至五月份华新科到今天还赔钱。啊，买国巨到今天还赔钱，对不对？同样400多块的国巨，五月份你听张老师的话，当时裕金光也在400多，对不对？当时国巨也在400多，结果一个国巨400多，今天还在400，啊，裕金光400多，今天已经快要700了。你看看，买错主流差天地之远，你当然赚不到钱啊，因为你不懂得谁会动啊。你不懂得大户在买什么，你不懂没有问题，不能怪你，赶快来找我，就这么简单，好吧？一样，联发科，你看看，从五月份当时300多块到今天560了，10张都100多万了，好吧？所以张老师一再苦口婆心，股票操作大家都想赚钱，没有错，但是你的观念对不对？你的策略对不对？你有没有去执行？你不要报了一大堆10几档，每个都1张2张，我可以告诉你，肯定的告诉你。最后下场满手套牢，因为你搞不清楚嘛，买了10几档，你有办法照顾吗？嗯，哪个涨哪个跌你都搞不清楚，你怎么可能赚钱呢？对不对？啊，所以一定要跟着我们，懂得锁定主流强势股，好不好？才能享受大波段的获利。一路以来，联发科，我想这都已经跟你讲了几个月了，从200多甚至340，4月份你看看外资还在调降联发科目标到300，下修今年获利。当天是不是全国是不是只有张大文电视公开？不要怕，大户进货，跟我买，跟我买，对不对？370、410，甚至五月初拉回396，再买440，再买，你看看497、505啊，510，前两天攻到516，我告诉你，大户还是没出货，大户还是没有出货，对不对？所以会涨到哪？你不要预设立场。今天呢，啊，再喷，我跟你讲。对不对？560了啊！真的，联发科要涨到哪，你要跟谁做，你很清楚。那联发科的基本面，这个我都跟你谈了几个月了，天天跟你讲。现在外资已经喊多少了，大家自己看到了，好不好？那联发科会涨到哪啊？想操作的跟上脚步。同样，裕金光今年联发科之后最看好、最看好的，当然是裕金光，对不对？大转机啊，磨剑十年，就等今年了 啊！从200多。420、450多拉回来，天天告诉你买503、553、582、598，甚至上礼拜美国崩跌1800点，当天裕金光打回540多块，我告诉你拉回，你再买，不要怕，有没有627，对不对？甚至前两天632，我告诉你大户还是没出货，今天一早啪675。啊，当然今天一早冲太凶了啊，量冲稍微多了一点，所以今天我们带的同学，对不对？因为你五月份400多、500多，到今天10张都200万了，
五张都100万了、啊。我们操作的目的不要忘了，钞票是很可爱的，记得钞票稍微放口袋，对不对？股票不是从1月1号报到12月31号干什么啊？啊，又不是情人啊，老婆，对不对？懂得调节，好不好？因为短线实在涨太多了啊、哦。那上档当然面临，好吧，将近700的压力，调节一下，好不好？那下礼拜拉回啊、哦，回撤600的支撑，我们会特别在注意它拉回来，可以做一个价差的一个调节的一个操作。好，那 iPhone 已经是不是？这跟你讲很久了啊，第一季营收倍增呢，现在都已经6月了嘛，对不对？啊、哦，第一季获利喷100倍嘛，对不对？那第二季不用看了，啊，营收获利只有成长，对吧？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一次苹果卖的，对吧？在中国大陆618大卖嘛，而且是卖，对吧？还超过华为，啊，成为中国大陆第一名啊！哎，这个是，对不对？这是在 iPhone 来讲不可思议的事情。当然大家也很清楚了，华为受到打压啦，晶片的问题不顺畅，所以。对不对？这一次 iPhone 在中国大陆618电商大卖，那大卖当然供应链嘛，对不对？当然，所以第二季的郁金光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用膝盖想都知道，营收获利持续成长，甚至第三季持续看好。那当然，股价未来还是会有高点可以期待嘛，好不好？啊，好，那当然，郁金光会涨到哪？一样要跟上啊，我们锁定主流的这样一个操作的脚步。那同样错过郁金光的，你看是不是涨了1倍以上嘞？哎，从200多变670嘞，不涨一倍吗？那没有赚到的，我是不是告诉你，未来会大涨的股票，张老师再次的从大户筹码结构帮你锁定好了嘛？前两礼拜跟你讲什么？苹果大卖嘛，当然你要重压瓶盖商机嘛。那瓶盖商机我们锁定第三季最强的转机就是 AirPods 这一块。我为什么呢？因为过去苹果卖手机，它有副耳机线，但是第三季苹果的新机已经不在副耳机线喽。那不副耳机线，很多年轻人听音乐怎么办？很简单啊，要买 AirPods 无线耳机，对不对？这已经跟你讲多久了？所以锦硕有没有告诉你从50多块有没有？上礼拜59、65、66，前两天、昨天还在电视上，前两天跌回来啊。我说你不要以为跌完涨完了。他拉回来还是要涨、啊，昨天节目中还特别叮咛你哦，你不要看坏锦硕啊。今天锦硕，你告诉我有没有在大涨啊？大涨还不稀奇的，你告诉我今天有没有创新高？所以这都是张老师全国同学，真的，我们就这么2-3档的股票，你搞清楚，资金集中重压，涨不停创新高，天天享受获利，对不对？你不要你的股票国巨，对不对？5月份420，今天404。你报了2个月在干什么呢？啊，灰头土脸，对不对？啊、嗯，好，同样，错过国巨的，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低价的2字头，20多块，有没有？上礼拜25、26，昨天呢再大涨28啊，啊，全国投资又创新高、啊，瓶盖三号，同样 Apple， 所以操作你不要烦恼，好不好？未来会大涨的股票很简单，你一通电话，对不对？你摆脱过去满手套牢的宿命，改变你的一生，对不对？你不来找张老师，我很告诉你，很抱歉，你永远还是满手套牢，对不对？因为你不懂得怎么样资金配置，你不晓得未来主流谁会大涨，是不是？很简单，想把握第三季的主流，一通电话，赶快跟上张老师，跟上我们锁定主流大波段获利的脚步，彻底改变你一生，好不好？跟上我们的脚步。更多的操作策略建议，广回来就请张老师帮大家进一步分析。欢迎回到大户筹码论，再把时间交给张老师。好，操作观念一定要正确哈。那大户筹码泄露天机，我一再讲，你买任何一档股票，你一定要了解它的筹码结构，到底大户在进货出货。如果大户进货，股价未来必然大涨，涨不停创新高；如果大户出货，那很抱歉呢，未来是要跌的呢，对不对？啊、哦，很简单，你从五月份你满手华新科到今天还在赔钱，满手国巨到今天很抱歉你还在赔钱，但是当时你听张老师的话，同样400多块的郁金光，今天已经快要700了；当时同样400块附近的联发科，今天已经快要600了。结果你爆出股票到今天是不是很无助？好不好？不要懊恼，赶快
一通电话改变你的一生啊，跟着张老师操作就是锁定主流，我会带你资金做有效的配置，最有效的配置放在大户筹码在攻击发动的股票，你才会马上赚钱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很简单，联发哥这一路已经跟你讲了几个月了啊，200多、300多，天天讲，一切拉回都是买，甚至396、400是，对吧？投资朋友，甚至对不对啊？这个前两天还在516，告诉你还要涨嘛，今天呢560嘞，投资朋友亲眼看看，对不对？万丈高楼平地起啊，你要赶快跟上嘛。200多、300多、400多，天天告诉你会涨，还在涨不停啊！那联发科会涨到哪？赶快跟上张老师脚步。那玉晶光也是一样，从200多、400多、400多，是不是啊？一路拉回都是买，甚至上礼拜美国崩跌1800点，还在500多块，告诉你还会涨哎啊！甚至前两天630，告诉你还没涨完嘛。今天呢675啊，投资朋友。对不对？当然短线涨太多了啊，今天早上冲到670附近，当然建议持股多的，因为我们是一路重压啊，每个人就几乎10张起跳，逢高调节一下好不好？那下礼拜拉回啊，600块附近，我们认为还是要注意它拉回的一个大户筹码的一个买点。好，同样玉晶光会涨到哪好不好？来，那错过玉晶光了，是不是也跟你讲了第三季会涨的股票是什么呢？是不是一路告诉你瓶盖股嘛？那瓶盖股里面也要买啊，也要锁定啊，你不是瓶盖股乱买一通啊。我们最看好大转机的就是 AirPods 这一块，无线蓝牙耳机这一块，所以是不是带你先锁定锦硕？有没有从50多块？你看没有？上礼拜一出手涨停，涨停再涨，明白？前两天不涨哦，回跌哦，前两天是不是跌下来啊？ Double K 线照一下锦硕，放大一点，前两天看一下，前两天是不是连续3、4天不涨跌下来，很多人担心，我说你不要搞错了，绝对还有高点啊！昨天还在节目中讲，今天有没有高点？你回答我，你回答我，是不是？前两天跌回来，谁敢告诉你还有高点？今天是不是有高点？甚至今天早上11点多在东森盘中连线，是不是告诉你还会有高点啊？当时11点多还在这里，尾盘是不是再大涨？好不好？那锦硕会涨到哪？同样啊，瓶盖3号，20多块的，你是不是好好把握呢？对不对？是不是一档接一档呢？啊，上礼拜25、26随便买，现在在24块多，赶快买。昨天已经多少了？28嘞！啊，你不要等它，对不对？等它将来来到30几块了啊，因为那不是很懊恼吗？对不对？能赶快跟着我们一起切入，就赶快切入，好不好？那瓶盖三号会涨到哪？所有会大涨的股票很简单。张老师锁定主流都帮你锁定好了，好不好？改变你的一生，对不对？改变你一路以来套牢的一个结果，只要一通电话，绝对改变你啊投资的一个结果，会让你短线看到最大的一个成效，对不对？那投资朋友手中套牢持股，张老师都会马上帮你做个处理，都会马上帮你做个处理，欢迎，好不好？未来会大涨股票，赶快一通电话跟上我们的脚步。感谢分析，提醒您节目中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还是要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风险。祝您操作顺利，我们下周再会。